主席，本席会请教林秘书长。请林秘书长。蔡委员，早安。林秘书长你好哈、哦。那个，其实哦，我觉得我们立法院哦，也不要对法官这么苛了哦，那么要求那么到那么细的地步哈、哦。那法官愿意拨出时间哈、哦，到教育机关里面去传道授业啊，这基本上多多少少应该鼓励啦，因为有时候哦，他是放弃了一些休息的时间呐、啊，哦，那么去从事这些工作啦，是应该多多少少鼓励啦，不应该把它当作说什么给干嘛谈呐，说那么难听，对不对？那这个法官到学校里面教书好，就算1000块好不好？说难听一点，都比去坐台便宜啊，对不对？所以不要给了法官要求这么苛啦，这是我个人的看法哈、哦，应该怎么鼓励啊？那当然呢，刚才也有委员同仁提到一些可能会比较争议性的问题哈、哦。那比如说，上 call in 节目要不要得到你们同意？ call in 节目待遇比较好呢？这个哈、哦，它不是那个，不是这一条，不是兼任哈，不是兼职，算不算兼差？他不是兼职了哈，那他从事的业务的从事的这个职务或业务哈，有没有就是16条嘛？有没有足以影响法官独立审判或他职业的伦理？这个当然要这样去看他。当然，法官上的媒体都是会比较有争议性的议题嘛。我的看法是，能免则免啦哦。所以说，如果说刚才大家对这有意见，说法官在公共媒体里面有一些比较争论性的事情，因为法官的职务本身就是对争论做出最后的仲裁嘛。那你还没有做出最后的仲裁，这个职务给人家讲说你就是站在哪一个立场了，那不是很扯吗？哦，我是担心这个议题，不知道你觉得怎么样？我的印象里面看哈、哦，我们没有法官哦自己主动跑去上口音节目，法官了、啊、哈、哦啊，被动有吧？没有，只有我们有指派哈、哦，我刚刚举说公共像公共电视台，或是像其他的一般电视台，那是长官指派的，对要求的机关指派的，法院指派的，只有这个工作的一部分嘛。对，哦，这个是只、啊、只有这个情形，我的印象里面是没有法官去上口音节目的。另外一个话题回来，媒体不只是电子媒体嘛，也有平面媒体啊。那如果法官在平面媒体上大发议论，然后收取稿费呢？这跟上口音节目没有什么两样啊。这个目前我们没有规范它啦，嗯，对不对？没有规范它，因为这也牵涉到言论自由的一部分。那在争论节目也是言论自由啊。对，但是这目前我们媒体写文章的部分，我们没有规范它。不是，你要了解到现在这个社会的媒体工具是没有形式之分的，你上电视节目去讲话，跟在报纸上写文章，报纸写文章有稿费，电视上讲话有什么出席费还是什么费，对不对？它性质是一样的，你不能说啊，这边是言论自由，那边就不是言论自由，这个是好像说不通吧？对了，对，那当然你在媒体上面写文章，以前也有这样的例子，就是说你是对针对在审判中的个案，你发表的这个议论哈、哦，那有些是不适当的，也曾经因为这样受到院长的关切。有某某报纸找某些法官写文章，特别为他报纸的立场上讲话的哈、哦，待遇哈、哦、比你不是那个什么一个小时什么600块哦，那个待遇是私下的筹码都非常的高哦。你可能不晓得哦，这个我倒不清楚哈。对嘛，你们不知道嘛，对不对？我现在告诉你，就是有这种情形，啊，那这个我们如果觉得说法官在电子媒体上面哈、哦，太多发表意见言论不好哦，也许你会觉得啦，我是无所谓啦，哈、哦，那也许委员同仁觉得也不好啊，但是法官在报章杂志上也是涉及到很争论性的议题的文章，可能跟电视节目也没有什么两样啊。何况如果是附和报社的立场的话，啊，那个私下的稿费是高的吓人哈、哦。这个秘书长，我告诉你实情是这样子的。嗯。哦，特别是如果有一个法官哈、哦，因为有时候媒体要炒作嘛，法官愿意写一些文章去骂另外一个法官的话，待遇更高。你知不知道？我不清楚这一件事。你是不清楚过去有法官在报纸上写文章骂另外一个法官？还是说你不清楚说有私下带报酬很高的？报酬这一部分我不了解。哎、欸，你查不出来嘛？你不敢问嘛？你也没问过嘛？对不对？
我以前哈、哦、说实在，我也是最近才接这个职务、哦，所以我以前也没有立场去质问这件事情。那好，那我请教一下，我们现在开始了哈、哦。那法官在电子媒体上面去批评另外一个法官审案，可不可以？电子媒体是不适当的。那如果是法官在报上写文章去骂另外一个法官审案，可不可以？这个在我们法官伦理规范里面是有规定，是不能这个样子的哈、哦。法官的法官目前的法官守则里面就有这样的规范。但是法官守则只是、嗯欸，那你如果违反的话，会送自律。有吗？过去有被送自律吗？我的理解中好像没有。沒有那个就是了备一格嘛。嗯，因为那不是法律，这、就是你们的内规嘛，法官守则只是你们的内规嘛。不过曾经哈、哦，我是看报纸的，因为我也是最近接这个职务，报纸上曾经记载过有某法官呐、啊、哈、哦，因为登载的批评审判中的案件，那前几任的司法院院长曾经哈、哦，找他们来就说告诫他说这样是不适当的。哦，这样子而已啊。好吗？好，那我再问你一个问题，法官介入这个街头政治运动好不好？啊，不行，这个不行的。那法官如果介入街头社会运动好不好？比如参加白玫瑰运动。这个就是说，在我要看我们那个法官的守则啦，我们法官守则里面有对于这些行为有加以规范的。那我问你有没有规范？有一些可以哈。比如说我法官参加白玫瑰运动，可不可以？要看那个法官守则里面的规范啊，我现在一下子法官守则怎么有这方面规范吗？有，对，那这个因为目前的法官守则是比较抽象了哈、哦，那我们在法官法通过了以后，我们会制定一个比较详细的一个法官伦理的规范。好，不，比如法官参加这个反毒运动、禁毒运动，可不可以？就是要看他的性质啦，是应该鼓励的、啊、就是要看性质。我只是有一些抽丝剥茧来考验大家的界限在哪里而已啊、嗯、对不对？比如反毒运动，对不对？好，戒毒运动，这是应该法官参加，是应该鼓励的、啊、他是判这个事情的人啊。那法官参加禁烟运动呢？抽烟，我们这里面好几个老烟枪，哦，那个界限都开始有点啊。对，那法官如果参加反毒运动，赌博的毒，可不可以？我想法官哦，没有那么多时间来参加这些。我开始浮出真相喽。好，你别说没有。好，法官如果参加澎湖这个所谓的反毒公投了，以后要看个案呐、啊，个案来看哈、哦。他因为法官伦理规范，他会有一个委员会这样的哈、啊哦，来看他那个行为啦。不敢对这些事表态嘛，我只不过一个案例一个案例丢出来，看到时候你们是怎么去对法官呢、啊？参加某些商业非商业的活动哈、哦。嗯，我跟你讲，有时候就是事务关系没有你们想象中那么简单哈、哦嗯。我就举个例子，澎湖上是为了所谓的要不要开办这个赌场的公投，啊、哦，赌场的公投。就有司法人员介入，就有法官介入，啊，哦，那是检察官啦、啊哦。我们这个法律里面不是有规范检察官嘛，对不对？准用，以后是准用。你是这个时候不能赔得很清楚，我们对我们来讲，你都赶快啦、啊，对不对？都是德高望重，对不对？学有专精啊。刚刚不赶快呐、啊？不是啊，我讲你要从老百姓哦，我们这种民意代表老百姓哦，往上看下去，你都蛮赶快的，对不对？哈、哦，那么敢拿两亿元嘛，对不对？哈、哦，啊，处罚坏人的嘛，啊，我现在意思就是说。像社会上有这种争论的议题，里面又涉及到两方面不同庞大的利益，现在结果看起来啦，都就是个结果啦哈、哦。那么有了土地利益的赞成这个，有了土地利益的赞成那个，哦，所以变成那个反对赌场公投跟赞成赌场公投的人，就是他已经不是针对所谓赌博这个议题了，他涉及到一个什么资源的分配的议题了。那法官你自己的道德观、你自己的宗教观，就加入哪一边？好啦。司法人加入哪一边？那我今天加入哪一边？看到你哦，还有司法人员在庭上问完了以后啊，啊，问完了以后就问那个县长啊，他说：哎、欸，你不要公开表态哦，要公开表态哦，你这个案子我要怎么样哦？不好吧？我都问过法务部长啊，我只是一格一格切到最后，就说你们要怎么去规范自己从事各种活动的行为嘛？
对不对？那你刚才答复我，就很难接受。那电子媒体也不好，平面媒体言论自由，这个就不好嘛。对，平面媒体哈、哦，那也要看他写是什么东西。一般哦，审判中的案件是不能够去批评的哈、哦，这个是法官的、世界各国的法官的伦理规范里面都有这样非常明白的规定。批评了也没事啊。政治议题，那以后有这个法官法过了以后，伦理规范的很明确的话，那将来有违反的话就要送自律啊，甚至严重的话会评鉴啊，那些效果就产生了、哦。打个比方，你现在正在审一个案子啊，嘿，哦，林法官在审案呢，蔡法官是在另外一个庭啦、啊。那我在上面大媒体讲说，你林法官这个审案哦是违法违宪，可不可以？那你可能就是态度的哈、哦，你的那个态度的、啊、法庭的那个态度，这个态度有什么关系？问题说言行这样可不可以 啊？你说审判上的案子不能够批评嘛？对，而且法官批评那个法官跟我们民意代表不一样啊，我们民意代表规先顾西药料出几个锤啊，对不对？与案情无关的事项哈。哦对啊、任意批评哈，那个也会变成违反伦理的规范。不是我们，所以将来在伦理规范是规定的相当的细的。我们只是希望说你们法官哈，整个是一个给社会大众是一个群体嘛，啊一个群体，你们希望法官有独立审判案的空间，你们法官跟法官之间不要闹内讧嘛。哦，是不会啦，对不对？如果法官公然在某一个审判中的案子跳出来攻击另外一批法官，或者某一个法官。那我们社会大众看起来啊，都不相信啊，对不对？嗯。那大家更不尊重你们呐、啊，大家随便骂你们、批评你们不好嘛。所以你们要对自己要求更严格一点嘛。是。所以可能是不是以后你们要定下一些规定哦，比如上 call-in 节目要你们同意，包括让写文章要提到哪些案子要你们同意，对不对？你们内部要自己去自治嘛。如果你们自己管不好了，今天从我们家来搞个什么法官法啦？嗯。有没有道理？对的，在、啊、法官你说不能从事商业，我不行，我们都同意。可是法官不能买股票，我就有点的强人所难，而且可能不太妥当。将来在法官的伦理规范里面哈、嗯哦，会比较精确的哈、哦。当然，你说法官也会跑到那个证券公司坐在那边，整天那杀进杀出，当然是不好啦，对不对哈、哦？但是你说完全不能够买股票，这个也说不过去啦，对不对？哦，那你说去教书啊，去教一些。